和大家分享一下，这个是我刚刚带个回来的苏州特色美食啊。这个是东山灯卤菜，有小票。那么里面今天带了一块焖肉，这个焖肉呢，我今天挑的是偏筋一点点。如果给老人吃的话，就是要稍微偏肥一点点，口感更嫩一点啊。那么这个是熏鱼，苏式的熏鱼一定要带。那么还有一个素的啊，这个就是素鸡啊，也是很好吃的。大家都问这个素鸡怎么吃，都是熟食，回去就是拆开真空直接吃就好了啊。是荠菜鲜肉馄饨，那这个你看，这个皮都是软的，都是现包的，看得出来啊。等我放冰箱里面冷冻一下。那么这个是锦孝馒头，锦孝馒头呢，我之前视频里面我自己吃有分享过一期的，但是没给大家看过实物啊。那买回来就是这样子的，它也是新鲜的，要放冰箱里面冷冻，要吃之前呢提前拿出来解冻。这边呢都是曼哈根包子啊，曼哈根包子，其实苏州人称之为馒头的啊，苏州呢称之为馒头呢，它里面是有馅儿的啊。那么这个呢是黄瓜皮的劲素包子啊，它里面呢是素馅儿的，就是类似于我们叫的就是青菜包一样的。这个是鲜肉包，那这包子都很大的啊。然后这个是白皮劲素啊，可以看得出来，它皮很薄的，馅料很多的，口感我就是说的，一直说的是复合型的，说不出来它的味道，但是很好，跟你们外面吃的那个青菜包口感完全不一样啊。这是苏州特有的劲素包的一个特色，所以他家的包子呢，我一直在重复的推荐，因为真的很好吃。